人生的缘分啊，真的很难说，因为我的大儿子现在跟志豪的应该也是大公志嘛现在是高中的同班同学，台上你知道跟我最早有同事关系的，就是张志豪。到底谁跟张志豪比较亲，帮自家北市议员站台，看得出民众党两个太阳都使尽全力。毕竟现在蓝营下降湾禁止帮白营个别小鸡站台禁令，不过同选区国民党立委罗志强倒是来力挺。兄弟造飞机啊，一起飞高高。市长不行，但立委 OK， 蓝白仍要展现有合作决心。怎么样让蓝白旗帜最大化？兄弟齐登山，兄弟齐努力，在各地只要有需求，我说过，只要时间允许，一定都会全力的给予帮忙，就会到民众党齐凯他的活动。方安兄有请人传话过来了，说会找一个时间来找我，然后就是先聊聊，一直在同一个问题上面打转，其实我觉得真的大可不必了。虽说要合作，但北市这局蓝营首度采取全区配票，配票又进站台，就有白营手机批评是失策。国民党现在还有什么配票的？还有什么男生女生分开，还有月份，还有身份证字号，还有什么春夏秋冬。但民众党就比较简单了，那这个就要怪民进党派那个沈伯洋太弱了，蒋万都没有压力。但不止沈伯洋被抓是战犯，也有白营人士认为国民党内有人故意放话，让蓝白合作雪上加霜。不管是任何的风声，我们风风雨雨或者是一些波折，我觉得都可以个人事小大局是大。抵抗别人的见缝插针，照了规定做就照规定来，不要中别人计。然后任何人要破坏这种团结的话，我认为都该受到两个党的警告或是惩处。蓝白席次要最大化，或许就像他们手中的纸飞机，不只要顺风，自身结构也要够强硬。台北新闻华正森耶娜台北采访报道。还没等主持人数完，小朋友就直接水枪伺候台北市长蒋万安。出席国民党市议员张思刚办的夏日禁粮派对，蒋万安也看着大小朋友都到场。小朋友有没有喝到鲜奶啊？喜不喜欢喝鲜奶？喜欢。以后到国中也可以继续喝到。我们今年准备开始跟喝鲜奶延伸到国中，我们从今年禁粮点数提高到600点，明年所有的长辈可以到超商、超市、农会药局来采购。强调热恋成绩，不过另一头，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沈伯洋周六出席台南同乡会聚餐，同样把目光放在让父母有感的政策。我前阵子刚好去扫街的时候，就遇到我们有一些乡亲说，他设籍在台北，但小孩子送新北，是因为台北现在儿虐越来越严重，所以我就一直主张呢，家长要独立自己的1999，主张要有家长版的1999，更搬出这项青年政策。我们国家不是有0到18岁国家一起养吗？台北市就接下来继续做台北市做18到22，所以我的方案是从18到22，台北市继续接下去。年轻人呢要出来打拼的时候，22岁就可以领50万。韩柱已经先算过了，绝对不困难。宣战倒数3个月，强调青年政策，盼着选民有感。TVBS 新闻李庞龙、刘婷婷台报道。这么强而有力的阵凶，果然还得是李多慧。22号下午出席品牌活动，一身粉、戴墨镜，又可爱又霸气。那你会喜欢像吹伞这样子类型的男生吗？喜欢，当然。如果要选一个要当男朋友，选哪一种？许光汉吧。当然，有梦过他吗？有啊。虽然吹伞不错，但还是更喜欢许光汉。李多慧就是这么爱台湾，不过日前却因为合体台北市长蒋万安，意外卷入政治风波。没有去听行政分享吗？就是这支影片，不少人留言要慎选合作对象，甚至说要拒看他的影片。对此，李多慧也亲自回应：我也看到很多新闻跟留言，但是网络上看到很多人吵架的样子，有点难过。但是我现在就在台北，还有我的球队也台北，所以我很爱台湾，想要介绍台北的这个是，所以。经纪公司解释，李多慧是以演艺人员身份受到邀请参与宣传，并没有涉及任何政治立场，请勿过度延伸。而在蒋万安之后，多慧前进台中，合体另一位台湾的政治人物。
争议延烧的几天过后，李多慧同框对象换成了台中市长卢秀燕，由市长亲自举麦，还一起搭乘热气球。不过有网友认为，他得跟政治人物保持距离。李多慧会升空。李多慧会离地面很远，离地面很远。基本上李多慧呢非常受到喜欢，那台中市呢也多次邀请他，所有的政府啦，或者是机关团体常常邀请他，因为他现在是台湾最有人气的这个偶像之一。毕竟各地政府大多都会邀请名人靠人气为活动拉抬，或许才是合作的最大目标。TVBS 新闻综合报道。民进党自己才真的是在用国家机关来公然介选。2024总统大选前夕，侯汉廷踢爆一份机密文件，直指绿营动用国家机器，要把柯文哲蓝白打成中共同路人。民党政策委内字第11204字号，而且呢，保存期限是机密。没想到疑似是乌龙爆料，检方向民进党查证，函复指出文件内的组织名称不符，不存在选战策略小组，文件也有多处错别字跟简体字。而这份文件其实是前立委邱毅提供，2024年1月9号透过 LINE 把档案给侯汉廷，而邱毅供称不记得文件是谁给的，但当时也认为有伪造之嫌，也有提醒侯汉廷。北检认定侯汉廷当时身为立委候选人，没有查明来源就建立欣喜召开记者会，意图使人不当选，以选罢法、伪造文书等罪嫌起诉。感谢北检赐下来的勋章。作为一个监督执政党以及勇敢打击民进党的民意代表来说，争取做无罪答辩，完全没有在害怕。侯汉廷反呛，无惧打压，会继续监督执政党，无独有偶，侯汉廷所属的新党也指控举办党庆时却遭到不明原因打压。强烈质疑中油背后的以武者用这种卑劣的手段，试图阻扰新党。新党33周年党庆22号登场，地点就在台北市议会地下1楼。但1个月前，新党跟中油租借场地，却在党庆前2天通知取消。中油回应，新党7月29号租借场地符合规定，所以同意。但后续记者会又说要安排竞选活动，因为所属国营事业必须保持行政中立，婉拒租借。而外传新党遭受打压，一切依法办理，传言并非属实。假设我们借不到市议会这个场地，那你说我们怎么办？就不要办。可以这样子做吗？不合理、不合情、不合法。新党好不容易迎来33周年庆，没想到是一波三折。TVBS 新闻李国正、蔡炳荣台北报道。对外积极结盟，马来西亚首相安华近几个月积极巩固政权，而对陆关系似乎也是重点。因为安华日前接受外媒专访，强调除了台湾确实是中国的一部分，一个中国是所有人都接受的，更合理化武统言论，引发质疑。我国外交部严厉谴责跟驳斥，说安华贬损我国主权，荒谬影射我国为中国分离主义的省份，并公开合理化中国武统台湾的立场，已经严重危害区域跟和平稳定。20号，安华再度改口，喊出和平解决是最佳途径。台马双边贸易超过563亿美元，台湾对马来西亚享有190亿美元的贸易顺差，合则两利，分则两害。首相安华已经改口，就是间接承认之前的发言不当。我们台湾就应该持续的观察，避免冒进。毕竟连马来西亚国内都有意见，马国在野党伊斯兰党批评处理外交手法不够娴熟。国民联盟国会议员袁怀少也说，台湾是第5大贸易伙伴，双边贸易额大约新台币1兆3880亿元，但又影响台马的外交、经济跟战略利益。而从数字上来看，马来西亚是我国第5大出口市场，2025年对马来西亚的出口达到370亿美元，其中晶片出口达到170亿，年增71%，占对马出口的45.9%，而且晶片等科技产品占对马总出口比重超过80%，显示台湾并非没有筹码。第二个，我觉得安华他有释出善意我不觉得他会惧怕台湾的那个晶片制裁啦。安华接下来不会再对这个事情有太多的发言，因为这个对马来西亚、对任何一个国家都没有好处。如今南华早报报道，安华预计9月下旬访陆，增强两国关系，这关键下一步恐牵动跟台湾关系。TVB 新闻华德森、叶玉娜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